嗯。妈，我长大了要娶7个老婆，一个替我烧饭，一个替我洗澡，一个那你不想要和妈妈一起睡了吗？不，我还想和妈妈一起睡。那么你的7个老婆怎么办呢？嘿嘿，那就让他们和我爸一起睡吧。好孩子，好孩子，真孝顺。孝顺的孩子，嘿嘿，点击订阅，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手游酷玩。